有一句话，民以食为天，天什么？不是天空的天，那是什么呢？天家物的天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因为呢，你们都喜欢吃软嫩香 Q 弹牙，你知道吗？当你吃这个哈，那种口感哈，哇，就会添加很多那种不天然的添加物。如果你懂得挑不同的口感呢，不用不天然的添加物，保证弹牙香 Q 软嫩。哇，讲人家流口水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要做的菜叫什么？虾饼二吃。对，所以呢，你怎么做呢？好，到底要这个今天的虾丸哦，要用什么虾才会 Q？ OK。番茄虾，或者炒虾，或者蓝尾虾，这就是属于让你的丸子 Q 的那个食材。如果你要你的虾软嫩，软嫩哦，加什么种虾？胭脂虾，它可以让你的这个虾丸呢、软嫩。我们做虾丸呢、虾饼哦，千万不要有膏在里面。那今天刚好哈、我要断筋。先，因为我要为什么先断筋？因为我要那个口感哈、所以我不要用机器打。你给你剥给你弄哈，那我来爆香，来一点那个香油，一点点就好了，然后蒜头拍进来，去腥 ，OK， 然后会让你的汤啊更健康更香。然后呢，我们先爆香虾头，好，可是你会看到我这个虾头都是沥干的，因为水水的这个虾头哈爆不香 ，OK， 虾身体先不要下。盖起来哈，煮任何东西，我们盖起来再爆，有没有？你的厨房干净，你的整个脸也不会灰头土脸的。好，来一点那个海盐，smells good， smells really good， yes。好，我们的这个虾汤给它腌过就好了。好，这样子大滚以后呢，啊，我们给它慢炖十分钟 ，OK， 好。这个虾已经弄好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我跟你讲哈，这个虾哈，像这个是炒虾，好，你已经断筋了哈，那很简单，就是有一个角度，把它拍扁，好，那我们这个哈比较 Q 的先剁，因为你这个剁过头哈。我要让它勾住，就是 QQ 的 ，OK。那其实你剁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把盐巴哈先下来，因为盐巴是可以更有粘性。胡椒粉哈半茶匙就好 ，OK。胡椒盐已经先下来，其他的东西等一下。好，你看哈，它是很 sticky 了，很粘了 ，OK。下来，然后这个现在做。这个胭脂虾的部分，胭脂虾轻轻就好了。你可以这个三分之一，因为你要 Q 嘛。比如你做一斤哈，其实你可以200克的胭脂虾，好，然后400克的那个番茄虾啦，或者是那个蓝尾虾啦。OK， 那现在呢，那这个已经有盐巴，好。所以我稍微甩一下，好 ，OK。那现在呢，这个加一点点，四分之一茶匙就好。然后这个葱姜蒜九汁哈，加一茶匙。好，来，马上给你拌一下。这个十分钟就 OK， 不要过久。好，然后呢，你现在把它过滤，有没有很香？有，好浓郁的虾汤味道。我们现在过滤好，再把它放回来 ，OK， 好，然后再兑鸡汤，第二遍的鸡汤 ，OK， 这样就有很棒的汤头啦。所以你看，真的是一虾数吃，对不对？加一点盐就好了，因为我们今天 要加点洋葱吗？也可以放半个洋葱给它，好，还是小火给它十分钟，光只有虾丸虾丸这样，没有其他的一些。蔬菜哈，其实也不够健康 ，OK。好，那我们加那个马蹄，然后呢，我的洋葱丁哈下来，加一点蒜末，好，很细很细的蒜末，然后辣椒呢，一点点就好了 ，OK， 姜一点点就好了，够了 ，OK， 很简单，那个手一点点油就好了。好，那个饼大概80 gram。你不用用粉来让它
凝固。你这样子甩有没有？你用一些技巧做菜哈，你会发现哈，你不用一直钻在传统里面，传统里面一直是在找味道，味道就是提炼的 ，OK？ 好，就这样，这个叫饼。啊，那丸子的话哈，其实哈也不一定要很规则，好不好？你先把它弄紧实先，一坨先弄紧实，然后呢，就这样挤上来。来 ，excuse me。It's okay， 这个是丸子。那我们今天要怎么煮这个丸子呢？技巧就是要它比较 firm， yeah， 就是 Q， 然后又更香。OK， 一点点油，一点点就好了。因为我的虾本身不是肉，哈，所以我给它一点点油哈，在这边。那你要满哦，你不能说哦三粒四粒在那边哈煎。我现在还是保持小火先哈。OK， 那你如果要让这个虾丸哈同步熟有没有哈？你要让它的这个虾子的高度差不多一样。OK， 我们给它。中小火一分钟，好，那这个饼呢，直接就是用油煎两边，让它香。嗯 ，OK， 多一点油来煎。好，帮我抹一下。对，好了。好。好，给它两分钟 ，OK。那这个呢？哦，你看哦，不要给它像煎到金黄色的，我只是要让它有没有 just a little bit， 因为现在我要呛热水，不用翻面这个丸子。对，我只是要让热水呛上来，所以呢，就是用一点点的热水瞬间产生的蒸汽，就好像我们在煎锅贴一样。好，盖起来，到底盖起来，一定要盖起来，转火转上来，蒸汽回流。我转中火，让它快速那我们要准备汤面了。来，这个两分到了吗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一点点油哈的方式这样来煎 ，beautiful。OK， 好，再给它两分钟，就这样子，嗯，很美很美。好，这个一分半差不多了哈 ，OK。刚才丸子呛水上去，马上啊水分又吸干，所以你的虾的甜分不会到你的水分里面，有没有？完全好像是虾丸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你吃好好享受虾丸哦，面不要那么多。现在给它大火滚，热一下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呜，蓬起来了，没错，耶耶耶耶耶耶！我们先呈现一点点虾饼的感觉。好，那我们先上一点菜。拿一个盘，漂亮的盘。漂亮。So nice， 你会看到食物的那个颜色，马蹄白、辣椒红、虾橘，嗯，就因为有这样的虾饼，我就可以让小朋友吃下那些不同的香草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嗯，这一块虾啊，没有被剁到，可是刚好你吃到哈，会有虾的一个口感。不信的话，我吃给你看。来了，叠上来了，快点！你相不相信？有虾，你相不相？不相信我吃给你看。我信你吃，我吃。